的装备啊，这个因为第一次动手啊，要风骚一点。解决异响，自己动手。首先来看一下我们这期用到的产品。哎，这个非常屌了啊！一看上面全是英文，就是进口货啊。这个是我们在某宝上买的一个美国的 WD-40的一个叫精密电器清洁剂，这是什么字我不太清楚了。还有一个叫做白金润滑脂，一看就很高端啊，当然很贵的。还有一个我今天去做一下保养给我的东西啊，国产清洗剂，但是作用是一样的。但是这个润滑的东西我采用了一个更廉价、更便宜的东西，大家都在用啊，黄油啊，虽然是蓝色的，但它是黄油。大家也看到了，我头上特别帅这个丁字裤啊，当然是非常帅的。首先来讲解一下为什么这个问题我们能自己动手解决。因为这个侧滑门响，它就是这两个滑轨的位置在响，这个门有两个滑轨。当然，侧滑门它有一个通病啊，就是它这个滑轨是很容易磨损的。如果是滑轨过度磨损的话，咱们自己是处理不了的，咱们只能说是把滑轨更换掉。但是根据我们的检查呢，滑轨还是比较完整的、完好的，没有受到太厉害的磨损。这说明还是有另一种原因，第二种原因导致它响，说明它是缺乏清洁，很脏啊。还有它的润滑肯定是差点意思啊，润滑差肯定是响啊，大家都懂。哎，非常完美，可见我们的施工水平是非常高的。那咱们把它滑轨去清洁一下啊，首先喷一下，滑轨上喷一下。啊，来，哎呦，这很脏呀，很脏，很轻松啊。哎我操，这还是别看进口货还是有点味儿的，我们先擦拭一下。心爱的 T5啊，可以看到啊，哎我操，相当恶心。哎呦我，为什么咱们要用这个清洁剂来擦呢？就是因为如果用水冲的话，它很可能会生锈，它起到一个保护的作用。把手伸到那个里面，就像对自己心爱的女人一样，一道细心啊。基本上喷射一下。还有包括咱们的铰链粗。好的，已经非常干净了，大家看一下，非常的干净。这个车是有两个滑轨的，咱们进行下一个滑轨。然后咱们把车门关闭，大家可以听到这个刺耳声音啊，受不了！哎呀，我这是一直让我们嘉宾很苦恼的事啊，很脏啊。好，第一个步骤进行完了。然后，咱们还是从这个滑轨开始，这是因为可能条有强迫症，他必须从它第一个开始。这个是润滑脂哈，咱们还是插管的过程啊，最喜欢的环节。不是你把我们嘉宾吓跑了，不要，这是我们唯一的观众。这个也像那个很多果汁饮料一样，喝前最好摇一摇。喷的是非常爽的。这一侧车门是我们用到了这个特别高级的、特别昂贵的，对于我们来说特别昂贵啊，几十块，特别昂贵。进口产品处理了这一侧的车门，咱们紧接着另一侧车门呢，就用这种国产黄油、国产润滑，便宜实惠，好不好用不知道的产品来做另一侧车门啊。咱们看一下效果，这侧已经润滑好了，大家嘘，倾听一下。如此的丝滑。咱们再听一下这边啊，还好，但这说明不了什么，说明它今天还算干净。这面是同样的步骤，东西是一样的，产品不同。这种黑色的液体很不健康啊！黑色的液体，非常有点浪费啊，没关系，毕竟那个60万的车嘛，投资一点大家还是可以理解的。
这种保护剂它是不怕往电路上吃的，线路它也可以用，不怕短路。OK， 完美，太完美了。擦拭一下。然后他妈的黄油怎么上呢？要保证棍子的清洁，咱们是很严谨，认真严谨。啊，滑轨一定要均匀的抹在滑轨上。啊，几位可以从这儿看一下，看我抹的啊，非常的均匀，非常好看。啊，尽量不要抹到那个车主的车上啊！这个施工在那个修理厂是要赔钱的。啊，不过没关系，它滑动的时候它会自动把这个抹匀的，但是咱们尽量也把它抹得匀称一点。我怎么感觉我这个操作可能不太对啊？我没关系啊，哎，毕竟不是自己的车嘛，车主不在，车主接孩子去了。一般我们的这个用车节目都是在车主不在的情况下进行的，要比较容易产生纠纷。除了滑轨呢，还有在这些，只要是有这种需要转动的地方，它肯定都会有可能会产生一些异响，包括上面就连这种看不到的地方啊，最后一节的滑轨，你都会认真的施工啊。调侃车的节目一直就是很严谨的，大家都知道的。啊，我的步子呢？导演朝我步子呢？大家不好意思，再找一下步子，节目中断一下啊。不能用这个脏布的，我刚用这面擦的，我们很严谨的节目，要翻到另一侧，干净的一侧啊，翻净一侧。啊，咱们把这种留在外面的啊，最起码是吧？高端商务车上的高端也是看见这玩意儿不像话啊，这就基本上看不到了啊，一般不会这样看的，哎，车主不会这样看的，已经没有异响了，听。不啊，其实这个油擦不掉，我也给大家科普一下，看擦的很恶心啊。其实清洗剂它一样有这个功效，清洗剂是能帮助擦掉黄油这种东西，咱可以往这适当的喷一些，然后去擦拭它。哎，看效果特别好。当然现在它是不响的，我们的节目都是一个长测，就一时不响了不算什么，用水冲一时也不响。我们会在1周、2周、3周甚至很长时间以后，然后再去拍摄这个滑轨是否还有异响。目前看起来好像国产这个东西施工比较复杂，进口这东西施工很简单，但是效果还是一样的，效果是一样的。车主一定会爱上我的，当然车主的闺蜜就算了。谢谢大家收看本期的调侃车节目。